Heavenly Father, I appreciate you. I love you, adore you, I bow down before you. Heavenly Father, I appreciate you. Son of God, what a wonder you are. Son of God, what a wonder you are. You've cleansed my soul from sin, sent the Holy Ghost within. Son of God, what a wonder you are. Holy Ghost, what a comfort you are. Holy Ghost, what a comfort you are. You lead us, you guide us, you live right inside us. Holy Ghost, what a comfort you are. Heavenly Father, I appreciate you. Heavenly Father, I appreciate you. I love you, adore you, I bow down before you. Heavenly Father, I appreciate you. Son of God, what a wonder you are. Son of God, what a wonder you are. You cleansed my soul from sin, sent the Holy Ghost within. Son of God, what a wonder you are. Holy Ghost, what a comfort you are. Holy Ghost, what a comfort you are. You lead us, you guide us, you live right inside us. Holy Ghost, what a comfort you are. Heavenly Father, we appreciate you. Heavenly Father, we appreciate you. We love you, adore you, we bow down before you. Heavenly Father, we appreciate you. We love you, adore you, we bow down before you. Heavenly Father, we appreciate you. Heavenly Father, I appreciate you. Heavenly Father, I appreciate you. I love you, adore you, I bow down before you. Heavenly Father, I appreciate
Father, we appreciate you. Heavenly Father, I appreciate you. Heavenly Father, I appreciate you. I love you, adore you, I bow down before you. Heavenly Father, I appreciate you. Son of God, what a wonder you are. Son of God, what a wonder you are. You've cleansed my soul from sin, sent the Holy Ghost within. Son of God, what a wonder you are. 咱会前的时歌要邀请柯博、单美超吼三位来到了咱今仔日的会前，嘛明白咱的心，嘛伫寒冷的冬天吼，第二届吼，你若感觉讲我身躯想要动一下吼，邀请你做伙徛起来吼，啊，甲因做伙来活动一下吼，用我们的肢体来赞美主吼。是无，却是有。喂，他等下可能。主的恩典够我用，主的恩典够
是常常快乐，似乎贫穷，却是叫许多人富足；似乎一无所有，却是样样都有；似乎一无所有，却是样样都富足。我要欢欢喜喜，欢欢喜喜，我要欢欢喜喜，欢欢喜喜。我要欢欢喜喜，欢欢喜喜，我要欢欢喜喜，欢欢喜喜。在主里就有盼望，在主里就有盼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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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盼望。主的恩典够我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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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主的恩典够我有。哈利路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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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门。哦，伫这寒冷的天气吼，咱安尼身体动一动，吼，身躯动动的，安尼骹手较袂冰冷，吼，手脚比较不会那么冰冷。咱来做伫啊，慢慢要礼拜咱的礼拜堂，吼，咱要聚下姊妹，咱明白咱的心。等下咱的双人团契会点到第4季的蜡烛，以及中央代表耶稣基督是世界真光的蜡烛。好，请兄弟姊妹，咱安静明白心。咱来吟会经诗，备办心来今日的礼拜。福音正声。平安，你是丈夫里中上好气的，主甲你同在。玛利亚，毋免惊，因为你有得到上帝赐福，你的怀孕
生一个后生，你就甲伊号名叫做耶稣。我也袂出嫁，哪会有这款代志呢？我是主的女婢，愿照你的话，伫我的心上实现。上帝有看顾我，我目空虚，但已经满足；我目丧香，但已经富裕。我的心要尊主最大，我的心因为上帝，我的救主来欢喜。今仔日是大港节第4主日，上时嘛是圣诞主日。上帝将独生的囝赏赐世间，互既然信伊的人袂沉沦，会得到永远的活命。以听世间到安尼，伫耶稣基督的身上，上帝表明伊对全人类的疼。现在，咱点到第4期蜡烛，上顶真爱。咱要对耶稣伫世间的生活，以及伊的教导来学习听的款式。咱嘛要点到中央白色的蜡烛，上顶耶稣基督是世界的光。
咱做伙来吟圣诗，圣诗第50首。细细的城市百里行，咱起立来吟全首。细细的城市百里行，实在高洁安静。平安和困拢无迷茫，痴心有那叮当。你遐路面虽然暗，真光变照家乡。人类万世毋忘行行，见面三拄伫江。玛利亚是救主基督，天君之这快乐。前人拢在何困的时，天使欢喜就去。地面天也地见无，圣诞消息传播。人是有了这尊上帝，和平和平平原。何定庄严，何定安静，伊空袂听真名。仁爱的主奇妙恩惠，修饰咱情灵。世界最往满世界，救主甘心赎罪。伊若谦卑接纳基督，就会得到大福。伫别里行先惊耶稣，求你阿乐挂讲。都记我做来入我心，互我承受福音。因为君报消息，万民拢总通听。求你时常甲阮行去，sem做伊玛内利。咱犹原徛伫用使徒圣经来告别信仰。我信上帝，全能的爸，创造天地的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囝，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在色女玛利亚出世，伫本州比列岛任内受苦，顶十字架死埋葬雷府。第3日对死人中国活上天，甲坐伫全能的爸上帝的大屏，伊要对遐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圣过公堂的教会，圣道的相通，罪赦免，肉体各活，永远的活命。阿门。请坐。三角来启用，启用文第56，圣诗的后面启用文第56。创世以前就有道，道甲上帝同在。
伊伫创世以前就甲上帝同在。一切受造的，逐项拢是通过道来创造。这个光伫黑暗中得照。伊伫世间，世间通过伊来创造，毋过世间人毋捌伊。遐个接纳伊的，就是信伊的人。因毋是对血统，毋是对肉欲。道成做人，踮伫咱中间。阮有看见伊的荣耀。伊对伊满满的恩典，律法通过摩西颁布，无人捌看见上帝。主日学要来献诗。第一首《遥遥圣诞林》，第二首《救主诞生》。这首的诗歌要邀请咱会众大家甲咱的遮的古水的囡仔做伙来吟。
咱三角来祈祷，感谢天顶至悬的主上帝，感谢你赏赐圣诞伫世间。愿主听阮的祈祷，恳求主听阮求，帮助阮凡事免烦恼，凡事无惊吓，因为阮有主耶稣就够野。因为阮有主耶稣的疼，阮就无欠缺一件。主啊，阮恳求你，愿圣诞的真光遍照忧伤的人群，互阮得到安慰；愿圣诞的真光遍照受掠的人群，互阮得到透放；愿圣诞的真光遍照弱势的人群，互阮会出头天。主啊！圣经以赛亚有参悟讲，要有一位救赎的主来到世间。咱的主要用拯救做衫甲阮穿，用公义做袍甲阮满。这就是圣诞的意义。圣诞的意义就是主要伫旷野开道路。伫沙漠开江河，圣诞的意义就是主受逼迫，阮得到医好；伊担当刑罚，阮得到平安。圣诞的意义就是豺狼要甲羊羔相夹食，狮要食草亲像牛。土粉要做蛇的食物，迄个世界大同的和平。恳求主上帝，愿圣诞的真光照阮每一天的道路，愿圣诞的真光平安保护阮每一天的生活，愿圣诞的真光扶持阮刚强壮胆安稳，愿圣诞的真光。互阮时时满心充满愿望，恳求主上帝帮助阮，伫人生的路上，毋是看到光才往前行，颠倒是要往前行才会当看见光。主啊，帮助阮，听阮的祈祷，靠主耶稣的名求。听阮祈祷，主听阮祈祷，主听阮祈祷，救赎阮平请少年团体来献诗。
来共读上帝的话，《圣经·路加福音》第2章第8节到17节，《路加福音》第2章第8节到17节。迄地区有一寡雇羊的人伫野外，暝是轮流伫顾因的羊群。主的一个天使对因出现，主的阳光四面甲因照，因就非常惊吓。天使甲因讲：毋免惊。我甲恁报一个要互万民大欢喜的好消息。今仔日，伫大必城有一位救主为着恁出世，就是主基督。恁会看到这个婴仔用布包着，倒伫槽里，这互恁做记号。忽然，有一大阵天军甲迄个天使做伙上赞上帝，讲：愿阳光归伫至高的上帝，愿伊赐和平予地上伊所喜爱的人。这个天使离开因上天的时，顾羊的拢讲：咱来去伯利恒。看主报咱知即个所发生的代志，因就赶紧去，找到玛利亚甲约瑟，以及倒伫槽里的婴仔。因看了，就将天使对因讲即个婴仔的代志报人知。下面。请陈牧师来正道伊的题目，关系你我的好消息。各位兄弟姊妹、各位小朋友、各位青少年朋友，大家平安。今仔日是圣诞主日，虽然圣诞节是12月25号，平安暝是12月24号，伫即礼拜，相信大家也有一个国定假日吼，咱会当好好去安排。嘛，像是来伫主耶稣基督恩典听的内面，来甲主来回应主对咱的听。咱今日点到恁内的蜡烛，嘛点到耶稣基督是世界真光的白色中迄支白色的蜡烛。这4支分别代表希望、信心、喜乐、甲仁爱，以及耶稣基督是世界真光是耶稣互人的平安踮伫咱的心各位小朋友你们昨天做了什么事情呢？报佳音，有表演节目。一开始咱有跳赞美操。会当讲今仔日礼拜这2天咱若有恩赐，咱会当伫教会来得到会当发挥咱的恩赐，亲像圣经甲咱讲的，先知有先知的恩赐。讲道有讲道的恩赐，服侍有服侍的恩赐，具体嘛是俄罗斯的一部分。那会记得出埃及的时候，当以色列百姓过红海，到了对岸，美利暗带着众会众大见会众跳玲珑鼓的舞跳玲珑鼓阮上帝帮助咱拄仔看到上届年中一的愚昧节嘛有起来跳我回头看，我错一条我想讲安尼坐人要安怎愿上帝帮助咱，互咱的身体伫寒冷的寒天要稍微活动一下哪有会感觉讲当时咱身体的极限袂比20岁啦，袂比迄18岁，较早会当骹会当摸着涂骹，即摆会当摸着骹豆腐尔。安尼我是毋是爱来训练一下？互咱即几工会晓跳的、会晓弹的、会晓扭的、会晓蹦的、会晓拍的，互咱几乎都有上了啦吼。我愿上帝接纳咱伫
咱的教会所付出，吼，互咱当互上帝荣光来得到彰显。今仔日是耶稣基督降生的主日，咱叫做救主诞，吼嘛叫做圣诞主日，咱做伙俄罗主跳赞美操，伫这寒冷寒天，互咱的身躯得到温暖。咱早上有生命会，来小朋友念一次来。昨天的活动的主题是什么？是的，就是这两句。咱照咱的口号，来拍卡的，咱有送伊礼物。但是今仔日想着讲忽略一件代志，要甲因留名啦新人没有留名啦，没关系，无要紧。咱每一届会当有进步。唯一较可惜的是讲，咱今年的时间点有问校校，但是校校无法度甲咱回答到左右的，就是讲礼拜六校校二中的校校有园游会，这园游会了后有演唱会，但是当时结束，咱唔知影。结果后来最后才知影讲，演唱会、园游会是学生会在办的，不是学校。学校是讲伫背后甲因支持，所以知影讲有园游会、有演唱会，但是这是学生会主导的，所以明年爱去找学生会会长，开当知影讲迄个行程是安怎。去年我会记得伫4点外到5点这个时间，加啊足侪人。但是今年呢，我家也无啥物人，这就是时机点面，咱timing 吼，咱无掌握着，这嘛是咱明年咱已经有掠着美感，吼，咱明年若有想讲搁要搁继续像安尼活动，吼，咱就有较侪会当搁较进步的方法。昨天我们在哪里报佳音呢，小朋友？7楼，台语名仔讲。顶仔卡吼，顶仔卡，这是咱台湾特有的一个建筑吼，就是讲要互行路的人毋免吹风晒日吼，甚至会当庇护吼。毋过昨吼，我要吹吼，就电脑吹着讲台中市啦，有人反映啦吼，侪人反映讲顶仔卡吼停车吼是违规啦，所以爱修法可能爱修法，讲顶仔卡其实私人地，但是政府甲伊征收，互人。互人做行人咧行路的所在，侪人安尼互开罚单，讲开万几件，所以我上帝帮助咱，咱伫法律的顶面，咱伫咱的教会的顶仔卡，咱来举行报佳音，咱嘛真感谢，咱的厝边啦，因的乌托邦大部分拢有刷走，因为咱有甲伊搭单吼，咱嘛有互动的游戏吼，这个游戏，这个这个娱乐，或者个囡仔。有一个活动，甚至有二手商品，以及咱有泡咖啡吼，感谢咱的社青因的专长就是泡咖啡吼，爱着泡咖啡来请礼拜的人吼，安尼愿上帝施恩赐福每一个礼拜的人看到笃行教会，嘛有一群人伫活动还未开始之前，就行入社区来讲上帝是听，因为要甲因讲你来打卡就送礼物，就邀请路人吼，邀请社区的人会当来咱教会。这分享嘛是圣诞的任务，只要你的恩赐若得到来当发挥，所以愿上帝帮助咱，透过咱的恩赐来荣耀上帝，而且嘛报耶稣基督降生的好消息。明年咱的春假吼，听讲要猜谜语啦。不过吼，想想我们圣诞节先来猜2个谜语吼。第一个谜语就是讲航空公司开幕要一句成语4个字。这什么音乐？来，有人知无？我要公布答案了哦。有机可乘，因为有飞机可以搭乘嘛，对不对？有机可乘。好，第2哦，这个飞机要飞落来对吧？要降落啊对吧？现在飞落来，就忽然间。这机长，向上佮甲这鸡鼻，这鸡片，袂当讲鸡头，鸡头是鸡仔头，甲你的头颅有关系。但是这鸡鼻突然佮扭起来，
要降了，佮突然间甲扭起来，这个时阵发生啥物代志？乱流，唔知，反正就是无人机要飞落去，但是伊佮甲扭起来，摇两个字甲耶稣基督的一生有关系，两个字，5秒、4秒、3秒，哎，有读圣经果然，这按迄个年度读经还是第1名的吼。到时候来拿一个小小的礼物，哦，价值1000元，哦的小礼物哦，韩币1000元啊！你们紧张，不用紧张，不用紧张。我想无人约得出来，结果你约得出来，就是降生，耶稣基督降生，亲像飞行机要落来，来到世界，耶稣基督来到世界，佫起哩，佫上到地上地遐。咱来看圣诗55首吼，讲55首是圣诞节咱常常咧吟的歌，叫做着听天使低音讲，着听天使低音讲，规个光伫新生王，着甲天使斗生命，基督降生伫对伯利恒。小朋友，耶稣降生在哪里？伯利恒伯利恒伯利恒。所以这谦卑降了神的家，甘愿化身做肉体，就是道成做肉体，以及甲欢喜甲人同徛起咱的主以马内利，俄勒平安的君王，伊是正义，咱着爱尊重。愿上帝使用伫咱的心上，咱看到讲，这首歌上耶稣基督来到世间，是荣耀，是光明，是平安，嘛是卑微，嘛是值得人来尊重。这首圣诗这首圣诗伫19世纪的时阵，伊互圣公会叫做安利根笑曲伊是英国的教派叫做圣公宗。咱是长老宗，我们属于长老宗，那圣公会是属于圣公宗这圣公会将这首圣诗甲伊纳入甲伊纳入因圣公会圣诗的4大首圣诗的其中一首，所以可见这首圣诗伫圣公会内面是排前4名，是俄勒主的圣诗。所以因伫圣诞节一定爱吟这首圣诗来表明耶稣基督卑微的降生，嘛来互咱知影耶稣基督要完成救世的任务。新生王有另外一个称呼，就是叫做基督。耶稣是新生王，这个新生王有另外一个称呼叫做基督。这个基督的意思就是耶和华的受膏者，耶和华的受抹的人。所以耶稣基督去传福音的是讲安那，上帝用油抹我要去拯救这个软弱的、这个卑微丧凶的。所以伫今日的经节，咱注来看，当耶稣出世的时阵，天使来到旷野，甲各样的人讲，然后各样的听到这个消息了后，就去伯利恒来看新生当出世的耶稣基督。咱今仔日咱今仔日这经文对咱来看讲，平安要归伫地上的人，和平地上的和平，但是英国要归伫上帝。英国有一个诗人伊讲若用耶稣基督甲莎士比亚来做一个比喻如果今日莎士比亚伫遮，伊要行入来，咱众人会徛起来拍破讲莎士比亚，因为伊是一个文学家、大文学家、大文豪。但是今日耶稣基督若是伫咱遮呢，所有的人拢爱跪落来，拍败伫耶稣基督的面前。这是一个英国的诗人诗人作者诗人伊讲耶稣基督若甲莎士比亚来比的时阵，会差别伫遮。所以咱想看嘛，当耶稣基督再临的时阵，咱爱拍败伫伊的面前。今日经常讲伫迄所在旷野
华语是讲，伊就直接讲翻译伯利恒啊，吼，伯利恒的野外的所在，迄地区有一寡雇羊人，因面是爱轮流来顾遮个羊仔，所以到第90讲，主的天使对因出现，主的阳光四面照因，所以有阳光照伫遮雇羊的人的身上，因非常的惊吓。安小朋友，我问你，你昨昏去报佳音的时阵，你有惊吓无？无，你是欢喜的对无？你是想要甲人讲啊，耶稣基督已经降生，包括咱咧唱诗歌的时，咱嘛是真欢喜。咱伫咧顶仔骹，你会惊吓吗？袂。耶稣来到世间，已经将希望、信心、忍耐、甲喜乐赏赐互咱，所以咱袂感觉惊吓。但是伫第一届天使的报佳音的任务，哇！这个雇羊的人因非常的惊吓，因为从来毋捌看过这个现象，所以天使就甲因讲：毋免惊，我甲恁报一个万民关系万民大好、大欢喜的好消息，就是伫大彼的城有一个主要为着咱来出世，就是主基督。对啊，牧师讲，这基督就是耶和华的受抹者，耶和华的受膏者。咱想看卖啊？这基督嘛是弥赛亚，是旧约的先知早着预言。先知是预言，经过几啊百年实现。咱想看卖啊？如果你若是先知，先知影未来要发生的代志，安尼是毋是加做好诶？我会记得有人对这土地真敏感，对要都市计划伊拢先知影，先去遐。先甲买起来放，对吧？叫做养地，叫做草地皮。等地起价了，再去甲卖掉。地的厝若咧起，伊就先去买。有的人知影讲这间公司袂歹，就先买伊的股份，买伊的股票。谁人知影？你若知影，你就先报互我知，我先来买，好无？但是你像先知就是早前的预言。最近的新闻，咱台中咧第2条的捷运已经规划好啊，就是讲未来10年啦，10年了后，可能就2条的捷运，10几年了后，可能第3条的捷运，安尼是毋是新闻早就出来啊？所以房地产也好，也是要买土地买卖者也好，因就开始布局啊。所以咱想看卖啊，即马咱会当先知影以后未来10年。也是10几年，咱的交通建设，我咧想啦，以我咧想啦，照台北的例以后骑多巴人会较少，大家拢想要坐公车、坐捷运。如果即个线路若是方便的话啦，大家就宁可因为车出去歹停车钱佫贵，愈市来愈贵，1点钟、半点钟来50，1点钟就要100，这嘛是。某一种的开销，所以交通建设，你来当先知影，对咱来讲嘛是一种对以后的准备。先知早就预言耶稣基督要来到世间，但是无人知影。但是天使先甲雇羊人讲即个好消息，但是有一个用布包的倒伫咧泽里，即个要互恁做记号，因为天使甲讲这个是有记号的哦。小朋友，你的这个是不是一个记号？对不对？对不对？每个人都有嘛，对，这个就是诗班的记号。那想看嘛？这种布包的就是这布，就是一个记号。所以阳光，人爱敬畏上帝。大好的消息就是救主的咱来到世间是主耶稣基督，这基督就是弥赛亚。把是先知所预言，以马内利，上帝甲人同在。这个记号就是上帝甲百姓的约定，因为先知早预言，迄位弥赛亚就是救世主，要来到世间来拯救万民。到第13节、13节到14节，就是这天君甲这天使讹了上帝，阳光归伫至高的上帝，愿伊所赐的和平，和地上伊所喜爱人。咱昨个活动的中间。咱有甲公报社真感谢教会公报社有借咱一台圣神的轨迹，你也录落就看你录到
圣神对一只果子吼，看你是落着节制，还是良善，吼，还是仁爱，还是和平。其中有一个就是和平，吼，就是这个和平。我想这个世界目前真需要就是和平。哦，大家会当停，世界各国会当停止战火，或者会长期受到战火影响、战争影响的人，会当有真正的和平临到。到15节、16节，讲天使离开的时，各有人讲：咱来去伯利恒，看主报咱即个所发生的代志，因就赶紧去。意思就是讲。各样的人，伊无任何的怀疑，他马上就行动了。伊马上就行动，去到伯利恒城。小朋友，当这个牧羊人到了伯利恒的旅客看见了那个马槽，对不对？除了看见耶稣之外，还看见2个人，哪2个人？有没有人知道？我还有一个小礼物哎，看到2个人，2个大人。约瑟跟玛利亚，对，所以只要讲看到约瑟跟玛利亚，还有倒伫做年的囡仔，所以各样的人伊无怀疑，伊无任何的怀疑。虽然因惊吓，但是因无怀疑，阁有行动。所以这幅图真做讲，耶稣基督降生的时，各样的人来到客栈，客栈的这马条。伫遐来找着耶稣，其中17、18讲，因看了就将天使对因讲即个婴仔的代志报人知。这段的故事就是报佳音的经过，嘛是咱每一年伫圣诞节，咱要甲人讲耶稣基督降生的好消息。所以这是大的好消息，主为着咱来到世间。咱会记得马太福音有记载，有3个人到来找着耶稣，这3个人对东方来的博士，因载着啥物种的礼物？黄金、乳香甲没药，代表尊贵的身份。乳香代表耶稣是神圣的，这没药象征耶稣最后为着咱来牺牲。马太福音是甲咱讲。几哪个博士啦？无敢讲3个，但是咱常常甲认为伊是3个。啊，到底伊是几个？是5个、6个、7个、8个，至少2个以上啊。伊讲马太福音甲咱讲几哪个博士吼？因为伊毋是讲3个博士吼。所以咱通常会甲讲这3个，因为礼物是3项嘛，吼。这是一个咱对马太福音3个博士的认知。这个好消息。是关系到你甲我的好消息。那有一句话讲，有关系就怎样？没有关系，没关系就怎样？有关系，对啊，有关系就无关系，无关系嘛爱有一寡关系。足侪人就是靠着迄个关系，咱是靠着耶稣基督来到世间的即个关系吼。你甲我是毋是会当入天国？是不是会当得到永生的活命？小朋友，你要上天堂还是要下地狱？对，没错，连小朋友拢知影要上天堂，对不对？所以耶稣就代表这照亮世界的光。博士是看到东方的星，叫做耶稣的星，来带领伊来到耶路撒冷。经文嘛讲，迄个圣经嘛讲就讲。耶稣会出伫大卫的子孙，咱倒平即个国旗，即个旗啊吼，即个蓝色即个星是以色列中迄个国旗的记号嘛，是因的国徽啦，叫做大卫之星。咱想看觅啊？伫圣诞树，咱咧用一个星，象征迄个带领东方博士的迄粒星。以色列国旗是用大卫之星，但是天父互咱的主耶稣是圣诞明亮的星，是互世间人望的星。耶稣是照亮世界的真光，伫耶稣的内面，嘛是互咱得到生命的亮光。约翰福音第1章第90节讲，有真的光进入世间来照全人类，有真的光
来进入世间，照全人类。所以这个光，耶稣来，这个光是关系你甲我，是毋是当得到永远的活命？是毋是会当进入天国的一个上介重要的关键？总是你若是讲啊，我说咧，我拢无爱参加聚会，无爱礼拜，无爱甲兄姊妹有团契的生活，安尼你是毋是会当就你要甲天国？毋是我会当决定，嘛是你伫信主了后，伫说咧了后，你的学习来决定，以及耶稣是毋是要接纳你？耶稣嘛是咱生命的粮食，耶稣所讲的话也真做咱的帮助。这伯利恒是粮食，面包之都啦，面包的故乡，面包的城市。所以嘛，上顶耶稣啊是世界光，嘛是生命的粮。苏格拉底那留落是哲学，亚里士多德留落是科学，但是耶稣留予咱的是永生。望咱会当得到这个永生，是关系到你我是毋是会当伫天国，咱伫遐相见面。约福音6章350讲讲啊，我要互这个人得到我命的饼，来我这个人一定袂枵，信我的人一定袂喙焦。愿主来帮助咱，耶稣嘛真做咱的牧者。这幅图是当时即个早期初代信徒因伫咧墓窟，伫咧墓坑内面的壁画的其中一个，就是甲耶稣描写主爱的有主爱疼痛，将羊甲伊排伫咧伊的肩胛头。这是上界早讲耶稣迄个牧者的形象。将迄个迷失的羊，甲伊扛伫肩胛头。咱即年咱有拄着啥物种的苦难？咱有侪咱无法度担当的事，但是主真做咱的大牧者，伊会照着咱的名来了解咱每一个人。伊明白咱的个性，嘛明白咱的需要。因为好牧者耶稣，伊了解咱的软弱软正，伊知影咱的需要。愿主想帮助咱，互咱伫圣诞节、按昨报佳音，以及今仔日，咱伫礼拜中间再一次来迎接主耶稣伫咱的心内，咱同心来祈祷。天父上帝，阮感谢你，阮迎接主你的降生，欢喜喜乐。相信阮嘛俄罗主，看到这青少年朋友兄弟姊妹。有的会晓分乐器，有的会晓弹乐器，因就安尼来分享，互社区的人。愿主你感谢阮这2日伫主你的教会、对向教会所有的服侍事奉，嘛有一侪兄弟姊妹，阮的同工伫事先着备办准备，阮伫礼拜结束了后，阮这圣诞的活动着过一段落。上较重要的是平安暝以及圣诞日，阮会当规划甲主你有一个亲密的时间。主，我们学了你的圣尊名，因为你是弥赛亚，你是救主，你是阮生命的王。我们荣耀你，称颂你，因为这是关系，阮会当得救，甲袂当得救，阮就用主你的名，常常奉靠主你的名来宣告，我们信靠你，倚靠你。愿安尼恳求祈祷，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尊名，阿门。圣乐队带咱来学乐上帝。领袖会对你遐出来，伊要救伊的子民脱离罪恶。
今仔日有一位救主为着恁出世，就是主基督。这是一个大欢喜的好消息。恁会看到一个婴仔用布包的倒伫泽里，这就是记号。一个记号对上帝来的吗？是啊，对上帝遐来的，阳光归伫至高上帝，赐和平互地上伊所喜爱的人。但真光已经来到，黑暗就离开。做伙来吟圣诗，圣诗第62首，圣诗62首，至圣婴仔，谦卑婴仔，咱起立来吟全首。至圣婴仔，谦卑婴仔，伊有出世的草草。车牛底下，因嘛袂到，婴仔就是主的主。天使
使金杯唱歌三岁，大家做伙传播好话，下少世做的主。杨君地困，木者地顺，受到早起落落水，看见英歌，听见福音。主来这甲咱作对，安尼欢喜欢乐团离，学路这声，天后主名，为咱出世大恩惠。真济，咱青年的小诗班要来献诗。金光圣主，因献诗的时，咱要做伙来奉献，献给咱的主。你若初来到教会，无奉献，无了解奉献的意义，唔免奉献，不要紧。
报告的大声，咱掀开周报的第3页，咱做伙来读即礼拜的金句。咱来看现代台语译本的金句圣经节，我读一遍，请兄弟来读2遍。愿阳光归伫至悬的上帝，愿以赐和平，互地上伊所喜爱的人。路加福音2章14节，来，愿阳光归伫至悬的上帝，愿以赐和平，互地上伊所喜爱的人。路加福音2章14节，愿阳光归伫至悬的上帝。愿以赐和平，互地上伊所喜爱的人。路加福音2章14节。本周的聚会表，请咱兄弟家己注意。礼拜的事奉表，后礼拜若参与事奉的，请咱会记哩，若组合上袂好势，会记哩家己找代替的人，甲咱的干事讲一下。咱来看周报的第4页。小会公告的事项，请咱家己详细看。遮的受选的当天，咱要伫后礼拜日来上任。本会消息，咱感谢今日圣诞礼拜由圣歌队主日学青少年因来献诗，甲少年团契的点蜡烛。第二，今日欢迎这个科博活力赞美操团队来礼拜中带咱来用这个律动来敬拜上帝，愿主祝福。第三，咱兄弟你有订圣诞歌的请会记去办公室遐来领取。第四，今日团契顶礼拜有年会改选会长，会选举的结果，会长是尤志良。第五，咱即个拜三的祈祷会，要为着信息小组甲节制小组来代祷，欢迎参加。第六，下主日，咱要举行长老执事甲各单位首长的就任式，请备办心来参加。第七，后礼拜日中昼12点半，咱的小提琴班要伫礼拜堂举行，因即季的发表会。欢迎兄弟来参加，甲因鼓励吼。第八，财务部的报告就是因要伫后礼拜日12月28要关校，所以请咱所有的同工，你若有任何的支出，一定爱伫当日11点以前爱提出，你毋好拖到1点才送去因为因迄要结校，咱纪念遮的。关小遮的同工因的辛劳莫互因造成困扰咱礼拜煞咱当准备甲你今年你有所有的支出来配合财务部做这个关小的动作。第九，咱明年度新的月定奉献地会放伫咧后壁迄个架仔位请咱家己来摕。你若有想要参加今年要参加无迄个地仔写名，请你甲干事讲一下。我伫遮搁再呼吁咱若是教会的陪餐会员，教会陪餐会员，你有迄个责任来扶持帮咱教会的经常费，所以伫遮邀请咱尽量来参与即个月定奉献，即个奉献地仔来遮甲咱的干事来摕，伊会甲你写名。第十。咱已经开始送咱教会今年2026年的月历，会记你领的时阵，恁小可注意一下，毋好一个家庭领2份3份啦咱教会是一个家庭送1份挂伫厝安尼就会使，请你会记你毋好重复第11，有登记新眼光人生的导航，即个读经本的兄弟，请咱家己去办公室来领。第12，你有报名要参加东宫教会牧师上任的兄弟，会记哩会记哩你一定爱去办公室遐迄保险签名。即摆的平安保险团体险伊迄个规定一定爱你本人去签名，
万一若安怎才会生效？哦，啊，你家己开车去的，家己无坐游览车，无甲教会团体做伙去的，你嘛爱去签名，安尼才有保险，才会生效。哦，你爱会记，啊，你若无去签，就是自动放弃。哦，这就你的权利就无去吼。会记哩，有报名要参加东宫教会牧师上任的兄弟，无论你是坐游览车、家己开车安怎去的，会记哩，你拢爱去签名，安尼教会拢会甲你保平安保险吼。第13，咱各单位的会长吼，首长才会记，咱要开始做年度普测的检查，请咱开始甲咱的会计做伙准备吼。第14，伫明年的1月初10吼，这个中会会对咱教会进行这个财务甲事务的检查，咱有请属于执事甲配招执事吼，因代表摕咱的普测去互中会检查。第15，咱的爱餐组报告吼，会记哩，咱即摆尽量，咱拢统一一个时间。像后礼拜咱要食爱餐，咱就是11点，伫遐祈祷了开动。哦，你若即个时间上吼，请大家遵守吼。咱就是11点祈祷了，开始食爱餐。第16，全教会4年的读经计划吼，这咱家己详细看吼，你有参加的请注意。周报的第6页，咱团契甲小组的消息。今日下早11点半吼，圣歌队要年尾的主餐啦吼，咱呢为着这圣诞节吼，真辛苦这一个主餐吼，请咱有报名的队员吼，家己前往吼，交通家己处理。社青团契本来今日的户外的活动吼，因为来延期吼，延到明年的2月才来补办。今日团契伫每一个拜六拢有一只做伙读圣经欢迎兄弟拢来参加吼。虽然你毋是客友，嘛会使来参加。咱50礼拜甲创世纪读完了后即礼拜啦，即礼拜咱要来读但以理。特别有请即个梦云老师吼，要来甲咱做主理啦吼，这是真难得的机会吼，希望咱对即个本册，咱会当来认捌做伙来读圣经。少年团契伫后主日有爱餐了后有聚会吼，请少年团契客友来致意。青少年团契、妇女团契。这个聚会请咱若有趣味要参加，咱家己来致意吼。关怀协会的消息，这个乐林教室吼，伫这个拜三10点吼，有一个志工表扬大会甲圣诞的餐会吼。咱来招待这个乐林的吼，这个大哥大姐啦吼，咱来致意这个事。你若要报名哦，咱会当为咱的干事吼罗姨吼，也是主办这个协会的同工哦来报名。具体的关怀甲会友的动态，咱等者咱来请伫祈祷中吼请陈牧师来引带。第7页才有这个教会的消息吼，咱家己详细看。后面第8页。有明年度教会的组织图即互咱伫遮知影咱每一个部门所负责的人请你家己注意。第9页有刊登咱即届关怀小组长会议所决定的咱教会即个关怀小组的名单，若有漏登也是错误，请咱免客气，对我来订正。第10页有11月份教会经常会的报表。请咱来参考。第11页有刊登顶礼拜的奉献报告做领收。咱即摆请陈牧师来关怀祈祷。咱来介绍新朋友吼，詹锦义姐妹哦，拍拍欢迎哈，慈惠的朋友。
欢迎久久无来像即摆吼，心灵稳打全家，还有泽福乡的大查某囝吼张之怡吼，请起立吼，咱拍拍欢迎。还有两位赞美操的老师，欢迎恁来，欢迎恁。下面咱做伙三角来带祷来祈祷。想听堂主，我要感谢你，今仔日圣诞节的主日，阮来迎即主降生的好消息，嘛甲人三角分享。阮知以马内利是主，你所透过先知所定到的愿望甲记号，就是主耶稣基督来到世间，甲人做伙三角同在。主，你有真侪人的样相来到世间，你有传道。你有受迫害，最后伫十字架顶完成救赎的任务。你有等于到伫爸上帝正面，听候第二次搁再来日。阮爱听候以及陪伴，嘛爱养成甲主你有亲密好的关系，因为这是关系着阮以后的人生是毋是会当得到永远的活命。求主来帮助阮，阮毋要为着。顶礼拜伫台北的捷运所发生这个不幸受难的事，为着这个无辜受害的人甲家庭替因祈祷，因为主啊，阮知这流无辜人的血，这是伫主理来看，伫犹太人的律法来看。这是真严肃、甲真严重、真无好的行为。但是这个代志来发生，阮为着安尼来祈祷，阮的心有时嘛会惊吓。嘛求上帝帮助，这社会哪进步、文明哪来哪文明的社会，总是人的心有侪鬼缺，有侪的变化，伫精神顶面。会无正常，求上帝帮助阮，是工作的压力，也是现代文明对阮所产生的影响，阮毋知。阮要求上帝帮助，才会侪伫思想、伫精神顶面，我嘛爱替这些人祈祷。检采侪兄弟嘛有安尼伫精神上的负担即种的镜头，求上帝你嘛施阮帮助。嘛，要为伫澳洲这反犹太报复的即种的行动，求上帝嘛怜悯这思想的人，这无辜的人，求上帝你怜悯，求上帝你的公义会当彰显。嘛，为着阮教会大大小小，阮的集体以及阮后一主日，阮新任的长老、执事以及明年度的团契会长。就任来陪伴阮的心，求上帝你收引带。阮献上阮的祈祷，我嘛欢迎新的朋友伫阮中间做伙三角来敬拜老主。阮一概欢迎，嘛永远的欢迎。阮安尼恳求祈祷，靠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即条咱互相请安吼，咱互相请安吼。圣诞恭喜吼！耶稣听你，上帝祝福你。
咱游园徛咧来吟上言圣诗391首，翱落天顶主宰。吟诗煞，请陈牧师祝祷。翱落天顶主宰，创造天地甲海，保护万民，人人的普天的同心无落上帝，翱落三位一体，白行诚心。咱同心来领受上帝赐福，愿最后所基督恩典被上帝听头，圣神甲咱正大家，上通对这事直到永世代无尽。阿门。请坐。